现在的时间是晚上10点，我正式在昆明的机场下机了。这次我要带着你们来到云南，进行一个长达8天的探险之旅。8天的时间带你们从昆明入境，一直往西北探索，穿过大理，再一路前往迪庆，最后再顺着水流一窥丽江的秀丽，探究云南丰富的少数民族文化，从白族的喝茶舞蹈到藏族的神秘佛塔，冒着高原反应的危险，直奔有史以来我到过海拔最高的地方。但千里之行始于足下，现在最重要的是我们要赶快先出境。现在的时间是9月初，你看我们一出到机场之后，首先感受到的就是空气有点雾，还有点凉凉的。哇呼呼，我们到了今天住的第一个房间了。这里距离机场啊大概只有15分钟而已。为什么呢？因为今天天色已晚嘛，所以这里呢只是我们暂时先好好休息一下的那间饭店。明天一早呢，多早，大概7点半，我们好好睡了一觉，吃了早餐之后呢，现在准备出发了。出发之前跟你说几件有趣的事。第一件事呢，就是因为昆明这里啊，它算是一个高海拔的地方，我这里的海拔大概是1800米，根据导游的说法呢，大概就是我们现在在阿里山的山顶这个高度上面。所以呢，他昨天有千交代万交代，我们接下来这一次的行程，接下来的这一个星期啊，我们做每一件事情都一定要非常的缓慢，不要说非常的急躁，跑来跑去或者是很兴奋这样，因为我们越玩呢，我们的海拔会越往越高，会从大概现在1000多一直玩到10000多，所以高原反应呢，算是一个也不算危机，但就是一个可能会发生的事情，所以大家要注意，然后要小心安全。听到这一点，我是觉得蛮紧张，但是又有一点嗨的。反正我一切都会小心。那我们吃了早餐之后呢，今天我们要赶路，现在要从昆明这里呢，我们要开大概5个小时的车。我们现在人在昆明，而今天的第一个行程，我们要出发前往距离这里300公里远的大理白族自治区。今天早上这一趟啊，算是我们这个旅途中拉车最长的一次。然后现在我们开了大概2.5个小时，在这个地方停下来，你看这里叫做恐龙山，我们大概还有2.5个小时的时间。今天早上本来还有点阴阴的，但是开了2个小时多之后呢，看太阳开始出来了，天气非常非常的漂亮，我们两个期待。然后这一路上啊，其实都是在山区里面穿梭的，其实也蛮美的。这次我们行程导游的配置，我觉得也蛮好的，每个地区都会有一个当地的导游带着我们走。刚刚跟昆明的导游说再见之后，迎来的是我们下一个白族的金花。是的，我们坐了大概4到5个小时的车之后呢，已经正式开始我们今天的行程了。这里叫做大理白族自治区，所以顾名思义呢，这一区呢就是少数民族白族他们生活的地方。中国50几个少数民族当中，云南大概就占了一半，所以来云南旅游最重要的就是体验不同民族之间的特色。而我觉得最特别的就是每个民族称呼先生小姐的方式都不一样。白族的人们把女生叫做金花，男生叫做阿鹏。所以我们现在坐的这个电瓶车往这个园区里面去，我们看看这个1000多年的塔到底是长什么样子。来到大理旅游，绝对不能够错过的就是崇圣寺三塔。它到今天已经是1200多年历史的佛塔。跟你们说说这个塔有什么厉害，中间这个最高的这个呢，当时首先建立的是大塔千寻塔，总共有16层楼高。后来又建了南北两座小塔，除了气势雄伟可以宣扬佛法之外，修建这三个塔的另一个原因，其实是因为大理古时候时常有水患，所以相传在塔的顶端安上一只大鹏金翅鸟，就可以制止水灾。只是大鹏金翅鸟在一次地震的时候坠落，没办法保存下来。我们参观完那个高塔之后呢，一直往下走，这里下面呢有一个古城，叫做大理古城。看到我们刚刚从后面的城门进来之后呢，这里一整片啊
就是非常古老的街道，然后上面有卖东西吃啊，有卖一些银饰啊。刚刚我们走的那一条好像是主要的干道嘛，但是如果你往旁边一点点，来到它的边街啊，这里其实就是他们小市民还在生活的地方。然后现在是下午时间，大概快要5点，阳光非常的弱，然后非常舒服，小朋友放学可以看到他们生活的样子。刚刚啊，从那个南门进去，然后一直往前走嘛，走到旁边一些小市民生活的地方，再继续往前呢，这一个就是北门了，也就是整个城门的最外面了。然后我们今天非常的幸运，因为它有开放楼上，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爬上来。今天我们也是爬山涉水，大家是不是累了？我们现在来 check in 我们今晚住的地方。我们今天住的这个叫做三塔苑酒店。感觉是蛮不错的哦。看，不管是它的配色、它的家具的设计，或者是它选用的那种木头的感觉，整体就非常和谐，一种很宁静的感觉。来，我们一行人就到了一个漂亮的餐厅，吃了道地的大理菜。反正我们这个一直慢慢往更高海拔去的行程呢，还在继续当中。现在的时间大概是晚上的9:30的吧，外面天色已晚。我想我们今天先早一点休息，因为明天一早呢。还记得昨天下午的时候，我住进了这一家叫做三塔苑的饭店嘛？它除了漂亮跟舒服以外啊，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小小重点我没有跟你说，但是现在在画面当中你应该已经看得到的，就是啊，我们这间饭店的位置呢，就是在这个有名的三塔的旁边。我们走着走着，在路边看到有卖小吃，这里有一个很道地的叫做粑粑，我们来停下来买两个。在白族自治区住了一晚，今天离开之前，我们决定走进当地人的传统房子，去看一遍白族最有名的三道茶舞蹈表演。今天一路上不是都看到这种白色的房子吗？这种就是他们最传统的家的方式。主人会递上3杯茶，看完一支舞蹈表演，我们就喝一杯。3杯茶分别为苦茶、甜茶和回味茶。是白族认为人生就是先苦后甜再回味的意思。看完了表演，今天其实也是个特别的日子。为什么呢？因为今天是中秋节，看他们的月饼其实是长这个样子的，跟我们印象中的好像不太一样哦，好像蛋糕这样。今天将会是这一次最最最最重要的其中一个行程，这里海拔大概是2000吧，然后等一下4个小时后我们就会到一个海拔3000的地方，是哪里呢？就是香格里拉，我终于要去传说中的香格里拉过中秋了。太好了。但在前往下一个美景的路上，我们也准备迎接下一个导游，他是个道道地地的藏族卓玛。女的叫卓玛，男的叫扎西。因为我们这边的话呢，少数民族就不是白族了，是藏族哈，藏族。那现在这地方呢，它属于是香格里拉县了。还有一点呢，走路的时候一定要慢，放慢脚步，你会有很明显的感觉，那就是说你只要稍微走快一点点，马上你就会觉得心跳加速。终于我们翻山越岭的开了2个小时的路，终于到香格里拉的市了，就是市中心。进入香格里拉，我们也终于进入了藏族的生活地区。
藏传佛教是这里最主要的信仰，想要体验这种特殊的生活文化，独克钟古城是最不能够错过的地方。在我眼前的这个就是独克钟古城的大门，你看它四平八稳的大大个在这里，然后从这个门你往里面看啊，它高高的地方呢就可以看到他们那个城门下面就画了这个这么漂亮的图腾。好，我们继续往前走。这个广场叫做月光广场，然后我的左后方呢后面有一条古城的街，但是很不幸的是三年前有一场大火把它通通一夜间烧掉了，这是花了三年的时间把它建回来的。然后另外一个大重点呢就是从这里看，这是一个全世界最大最大的转经阁，反正这里是藏区嘛，所以他们都是信奉藏传佛教的。好了，我们开始攀爬了。这个看起来，上来不高，但是真的会喘。然后上来这里之后呢，那里是左手进，右手出。这里上面呢就是供奉释迦牟尼佛的，但是他们有个传统习俗吧，就是中午十二点之后呢是不进去拜佛的。那当然你进去参观的时候呢也是不能够拍照的，所以我先等一下进去看看，再给你们可能解说一下。刚刚你看到外面那一片布嘛，那个黑色的布，你进去之后呢上面有一个牌匾，上面就写着一个经文，然后你跨进去之后啊，有一个师傅就坐在旁边，然后当然他也给我香，他说可以点，所以我就拿了。里面呢大概是一个四五层楼高的一个空间，有一个释迦牟尼佛就坐在正中间，那旁边也在站着很多其他的神。那你可以往前去点了这个香之后呢，那再跪在他前面，他下面那个跪的地方啊也是有铺一个很大片的一个地毯，那上面都是手工绣的，光线呢是暗暗的，那里面一直播着一种经文吧，然后又有很多那种烟熏的感觉。然后你许完了愿之后呢，就绕着它顺时针走一圈，旁边呢都是很多一些佛教的故事啊，然后还有一些菩萨的像就在旁边。然后你跟着绕了一圈之后呢，再出来外面就插上那三柱粉红色的香。哇，真的很想可以让你看，但是就不能拍。希望有天可以来看看。这个就是全世界最大的转经阁，完全是没有靠电动的，都是靠人工来转，所以要一定要很多人一起转才会动。你看我前面的已经停止了，所以我大概转不动了吧。然后大家说这个要转三圈，所以这是我的第一圈。有些人一边转呢，他会拿着那个108颗佛珠的那个手珠，一边转一边念那个释迦牟尼佛的佛经。你看看那位先生，因为他只有一个人，他是绝对转不动这个的。这个大概有，我觉得至少五层楼、六层楼高吧，非常非常非常大，一定要齐心协力。好满足啊！我眼前这一个呢，就是刚刚跟你说到的古城。我很想把这个过程完整的分享给你，因为我觉得是一个很特别特别的体验。然后我跟你说这个喘不喘的问题，我刚刚上到上面之后呢，点完香啊什么的，反正你就是身体稍微缓一缓之后呢，其实那个很喘的感觉了，你不要去想它，其实就不太有的了。好，下去。首先呢，你可以看到下面就是卖很多工艺品啊，一些生活用品啊、服装啊等等的。但是你可以看到这边的店物都非常非常的新，因为就重振了嘛。可以跟你说一下走在这个路上的感觉，刚刚在上面是非常非常非常神圣的感觉的，但是这里呢其实就是商业区。如果它这里真的是非常古老的话，其实一定会非常有 feel。所以非常可惜，我没有在大火之前就来到这里啊！所以这证明了什么呢？证明旅行要趁早。看完了
看到那些古城之后呢，今天我们要来吃一个相当相当道地特色的晚餐。反正呢，它就是一个空间，然后呢，这四周围啊就放着椅子，上面披着这种非常传统的这种地毯。然后它这个火锅啊，下面呢它还是用炭烤的。这个牛肉的话，我们一个牦牛，我们就选用一个部位来用来做食材的。在拍的那个是那些小孩。这是牦牛的肉，一年只有五月跟十月份左右可以吃哦。大家都知道我对于美食的那个评价形容词没有太多，但是我觉得在这种冷冷的天呢、啊，在这个地方然后吃着当地的食材，当地的火锅，老板娘在这里，刚刚是老板娘亲自把我们烤的。我觉得在这个地方可以吃到这个道地的东西，然后又是新鲜的食材，我觉得这个真的太值得了。好了，吃完了藏族的晚餐，天也黑了，我们已经住进今天晚上住的饭店啦。但是啊，这只是香格里拉的一个冰山一角，因为香格里拉线其实是非常非常大的，我们接下来还有更多要探索这个香格里拉的行程，所以今天我们早点睡觉。昨天呢、啊，我们只是逛了那个古城嘛，但是今天呢，我们要进到香格里拉的一个国家公园里面，应该会有非常非常美的美景吧，我非常期待。跟大家说说昨晚睡觉的情况。导游说啊，我们理论上应该第一天睡觉呢会睡一睡就醒来，睡一睡就醒来，那是因为可能你脑部的氧气不是那么足够。我确实有一直醒来，但是完全没有不舒服的情况。那现在呢，我们要去到普达措国家公园，那里的话呢海拔要更高一点。我们坐了大概半个小时的车，终于到了这个今天的大景点，这个国家公园。但是你看这个天空下起了一点雨，可是这里的天气会一直变嘛，所以我们希望今天可以有太阳出来，然后这里相对的比较冷了，你看我们穿了厚厚的衣服。好了，这里呢是一个它规划的步道，大概有3.多公里长。你看到现在这个就是整个湖嘛，然后我们现在人在这里，那等一下呢我们会沿着这个白色的走道，沿着这个湖走，然后一直走到这个3号码头。你可以看到远方山没有说太高，但是树木都长得蛮茂盛的，然后上面现在是云气缭绕。我们往前走了不太远，大概不到1公里的路呢，就沿着这个步道啊来到这个湖边。先跟你说说这个湖吧，刚刚说的那个错指的就是现在这个湖，然后这里所有的这个活动呢就是沿着这个湖边进行的，包括步道，包括如果你不想走路的话，你看后面这种有小船，那你可以在码头呢坐船，就在这个湖上个观光，有一种原来这就是香格里拉的感觉。这里一整片非常非常非常的宽广，可以看到很远的山，上面一个人都没有，然后非常非常非常的宁静，那个云气在上面现在这样子飘的时候，你看我一直深呼吸哦，并不是我现在特别的喘，其实因为这里都是平面，所以其实不喘，但我就想要闻看看在这里这种无敌清静的空气到底是什么感觉。我跟你说，这里的藏族他们是属于半游牧半农业的那种民族，所以呢他们也有放牧也种东西，然后每一年大概是这个时候啊，他们就会带着他们的牛羊，尤其是昨晚吃的那种牦牛，然后他们就会带到这里来放牧。那刚刚路上你会看到很多那种小木屋啊，都是他们这里的那些游牧民族在这里临时搭建的一个小住处。然后今天啊，有一个藏族的导游就带着我们走，然后刚刚也问他，我说牦牛是不是很珍贵的一种食材啊，他说当然哦，你要养个5年10年然后才能养到这么大，所以我们昨天吃的那个牦牛餐真的真的就是极品餐啊。不进来啊、哦、不来刚刚我们在路上不是看到很多藏族人的房子吗，他们前面都会有很大很大的柱子，那他们用那种柱子呢就是这种树，
这种叫做冷杉树，是吧？冷杉树。那当然，他们要建房子，不可以从这个国家公园砍，因为这都是保护的，所以他们要特别开证明，然后到其他的深山里面去把它一颗颗砍下来，然后整颗扛出来再建成房子。然后他说，一般如果你看它直径35公分的话，大概就是已经100多年的树，所以你看这个超级大了，这大概要我4-5个手掌才能组成这一大圈，这个可能要好几百年。就这样，我们刚刚走了3点多公里，就走到我一开始跟你们说的尽头，就是3号码头这里。但老实说，真的不喘，不会太累，然后就很轻松的走，然后风景也很好，天空也很凉爽，我觉得是蛮舒服的。你看太阳出来了，我的那个羽绒衣也拿掉了，现在是吃饭时间。有我吗？有你啊，肯定有你啊，你带我走这么多地方。他刚刚跟我解释了超级多的东西。吃饱饭，你看天开始变得比较蓝了。那我们今天要去参观一个非常非常非常厉害的寺庙。终于，我们来到目前行程当中我最喜欢也最期待的地方。我们现在要参观的是有着小布达拉宫之称的葛丹松赞林寺。它建于1683年，是一座依山而建、气势雄伟、云南最大的藏传佛教寺庙。坐着游览车前往，隔着车窗，远远的就被它所吸引。我相信你在窗口已经看到这个非常非常非常漂亮的这个寺庙，非常非常金碧辉煌，你从远处看到就非常神圣的一个庙宇。上面现在有很多可能是鸟吧，在上面飞来飞去。哦，是乌鸦。哦，乌鸦是吉祥鸟。那我们现在就从大门进去吧。听说要走150阶，是吧？143个台阶，它所代表的就是143，一心一意来到的这个地方，来到的就是一座寺庙，来到这座寺庙里面去朝拜的就是三个佛殿的意思了。我绝对是一心一意的了，走，我们进去吧。我们现在一路就往中间那个步道要往上了。现在你看到我在旁边这一区的房子呢，就是僧舍，就是僧人他们住的地方。这个庙宇这样建在高高的，绝对就是抱着一种敬畏的心在往前。幸好我是不用3步1跪拜了，那我们就慢慢爬上去吧，这100多阶。你看，我们现在已经爬到最高点了，然后他们参观的方式呢，就是顺时针走。你看这个，它旁边的白墙啊，大概是用泥铺的吧，然后非常非常高，2-3层楼高的白墙。觉得满满的敬畏跟满满的神圣。我们上来了之后呢，这个后面有分成3个寺庙，就左边那个，中间这是最大的，然后还有另外一边，我们就是要顺着这个地方参观。但是跟昨天一样，同样不能拍照，不能戴帽。第一跟第三间的佛寺就跟昨天我们参观的形式差不多，只是规模还有里面的佛像大小就至少大了3-4倍。但值得说一下的是中间这个最大间的佛寺，这个就是所有在这里的僧人他们会来这里念经的地方。原来一进去你会看到前面就铺着很多像椅子这样，然后我相信同一个时候可以容纳好几百个人没问题啊。然后上面都有精美的地毯披在上面，那你就想象四周围呢都长得有点像唐卡的那种彩绘，上面会挂很多绸缎啊，
所以你整个人进去呢，就是被包围在一个很多氛围的一个气氛底下。走在里面的感觉，你真的会觉得自己变得很小很小，很妙很妙的体验。就这样，我们结束了从昆明一直到香格里拉的行程。这确实是一趟我自己也没有预料到的体验，但是今天还没有结束，接下来我们会翻山越岭，走进一个在最近十年才终于跟外界通路的藏族村落。接下来的几天还会有很多特殊难忘的体验，而这些故事就留给下一集我再告诉你们。